后来这是一个人还是两个人？还是三个人？盖了什么？我想想。到底怎么？哦，我盖了一个。好了。其他只是在指地点而已。哎呦。等下怎么会？为什么会歪？又不算歪了，不算歪。刚刚就是歪的，这么简单题目已经歪了。我在超级像哎、欸，我歪了来，哎、欸，我第一个我用除湿机的水来洗澡。哇哇，但有没有？有没有？这多深水？其实不应该洗澡，洗澡是有点脏的，但是如果拿胶哦，难怪要屏障了。对啊，嗯，除湿机哦，这是除湿机哦。完了，这一定歪的，这一定歪的，直接变泡温泉。那你这不是温泉啊？也是啊，又不是什么，他自己太多人的除湿机没办法吃的嘞。他说那是装饰品。你上面还有温泉样式啊？跟小雨一样，这个都是温泉啊，温泉。没有，他主题都会当装饰品，不是吗？温泉我只要盖这就好了，我干嘛盖上面这边这个？直接他不这就叫做画蛇添足，真的在画蛇添足吗？好孤单哦，温泉盖一个就好了，就只是一个人，一个轮去乌来，你看是不是不小心就变乌来了？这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乌鸦来了，乌鸦来了啊！我没有理会这只鸟啊！我没有理会。里面是什么？他在洗澡啊！他说去泡温泉洗澡，他在洗澡。头在哪里？哦，上面啊！其实我看不懂这个在谁在洗，然后他手在哪里？我也看不出来。手啊！手哪？我看得出两个人是不是一个人蹲下来？不是，这是一个人，他的手举起来抓头好吗？啊！我终于看出来了！啊，只有上半身是不是？对，在水里。是，我也有两个、三个人，好不好？干什么？干什么啦？哎、欸，我刚才不要跟你讲，可是看起来太不像头发了。温泉水也洗澡没功能，越来越没功能了。偷笑，是，来就是你的题目了吧？我不知道，歪了，我不是哎、欸。喝饮料果汁不喝水，这哪有水啊？神水啊！什么水啊？神水啊！对啊，神水啊！饮料也是水，饮料也是水，对啊。神什么水？每天喝西瓜汁好了啦。水知道吗？这里有西瓜汁啊！哪里哪里？哦，抓到了，抓到了。二零盖的，西瓜汁也是饮料。是是，西瓜汁很神水，是果汁神水。你是怎样多喝果汁拿尿来洗澡是？哇，这是好猛，这是调酒饮料，对。哎，刚有人说是调酒，哎，对啊，喝酒不喝水也是啊，有没有？对啊，可以。哎，高脚杯调酒，是环保习惯哦。很会哦，很会哦。有没有？哎，到最后越来越会了。都还没歪，这什么白？本来我没有盖后面的啦，求你盖这个盖什么东西啦？盖什么？看我要水掉了，他盖这样，我猜的很麦快啊，烂透了，烂透了，烂透了，没有慧根。你该是谁懂啊？买什么东西？前面全部都哎、欸，前面连人都没有哎、欸，前面都没歪哎、欸，这边是个哦，没慧根哦，没慧根，这没慧根，我很麦快，这什么？一直买新，一直买新哦。哦，那你也用个那个吧，武器商人是卖衣服的啊？你怎么这里啊？是马来西亚大地主啊？白痴哦，我点开它是腐肉啊。囚犯箱子里啊？不是，你用的那个武器商人还是铠甲商人嘛？哦，不用，有钱就是这样挥霍，花钱花钱。衣服拿去给洗衣店洗，哎呀，给洗衣店啊，洗衣店的。洗衣店啊，哇，这个叉叉没有猜到，这是洗衣店哦。洗衣店衣服拿去给洗衣店洗。对啊，他拿了很多衣服。这个我一开始看到以为是置物箱哎、欸，转蛋机。突然想猜置物箱的。都是难累的，很难累。小鹏，
看投币式洗衣机，当自己把衣服洗好了，要省水，连洗都不用了。哇，好可爱哦！又洗脑，超恶洗脑自己说我已经把衣服洗好了，还要特别带过去，有没有看着啊？对，特别带过去挥一挥那个洗衣机的味道。哎，这样钱也省了哎。这是什么？看有没有，里面的衣服是不一样颜色的，看着就当自己洗好了，差不多意思啦，投币的。这个完全不一样啊，完全不同意思。深水洗衣机，投币是深水洗衣机。可以啊，游泳池洗澡，杰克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，没得心了。你看，杰克，我不是去游泳池的，他们的浴室洗澡啊。你没有讲浴室啊？你就写游泳池，你就是写游泳池，你这边掰。游泳池也洗，温泉也洗。少来，杰克没公德心了。游泳池的水超难洗的哎、欸，你们每次游完泳要洗澡都洗不起来。那个有尿哎、欸。游泳池的水很难洗。不是游泳池，你游完你不是要去冲水的时候，你不觉得头发都洗不起来吗？所以你就是因为这样的理由，所以就剪光头啊？没有啦，还有头发啦。还有好吗？白痴，他怎么歪一边？游泳池洗澡，这胖子歪一边哎、欸，超开心的，歪一边。他没有歪一边，他在减肥照。有啦，在游泳池洗澡。看好这画面哦、喔，看好这画面哦、喔。好，好，下一个。他干嘛不爽？他干嘛不爽？他干嘛那么生气？对啊，他不是洗得很开心吗？对啊，他应该很爽啊。对啊，不干净啊，头洗不干净啊。你看、啊，他是光头，他洗不干净、啊。我还以为那个有什么怪兽来游泳池了嘞。对啊，怪兽来有怪兽，有怪兽。有、啊，这没公德心的就传承下来干嘛了？对啊，这是没公德心哦。来他们，这又是什么？水质吗？烦心哦！哇哇，这个你看你看，我还有做滴水哎！对啊，这水珠啊！哎、欸，我最后有猜中，那舌头很长，要舔露珠啊！你看，只喝冰水外的露珠。哦，秋风萌，赞哦！有吗？懂吗？对不对？懂懂懂，盖得好，盖得 OK。为什么又送我了？这个是你这个箭头不对啦，你箭头弄反了啦。他去喝这个水露珠啊。不是，你好像是把口水装进去，你知道吗？哦呦，太恶心了，好恶心喔。箭头反了，箭头反了啦。你看啊，你反了啦。哎，截图截图截图。啊，太好笑了。好恶心啊！小雨的口水可以卖钱了，烦死了！恶心啊！箭头烦的，超恶心，超恶心、欸！我的天、啊，怎么会想成这样？哇！真的有啊！不足怪你给最后一次，好恐怖、欸！有啦，欸、小雨你有头发。你有头发，你有头发。爆了！你看这里的口水还在边接，流下来还在接。太好笑了，太好笑了。好可怕！太恐怖！口水，淋浴的水收集起来浇花。哦，这超像下雨、欸。哦，啊，有了吧，有了吧，有啦，有我有淋，我有接在那个。雨水，你用箭头、啊，我以为他之后跑去。你看这云呢、啊，这像云呢、啊？不是啊，这是水桶浇出来、倒出来。我以为这是云下水，有没有？我还想说，还好我没出。哎、欸，你箭头真的不会看呢、欸，你箭头，箭头，箭头不会看哦，箭头不会，箭头左右边看不会看，巧克力的箭头不会看哦。哪有？有没有？这地上的不一样，不同世界的，走开。这例子啊，巧克力箭头不会看，嗯、好猛哦。哎、欸，为什么他会领？那就是那个、啊、指令啊，例子效果，就下雨啊。啊、里面有装水是不是？没有指令方块，没有装水不会这么快、啊。说指令，这应该指令。指令啊！
有指令大师叫人造鱼。这是什么？玻璃出现了。这是破什么？出现了。白客为什么？洗澡啊。洗澡，说去外面淋雨吧。我觉得这样最母汤的是杰克啊！你在想着，你觉得有没有像双下巴？我看一下下面，有点像，双下巴。又有双下巴。小雨在下雨天扮大面。因为我想说，叶子叶子也怪怪的，好像又预计。下雨天扮阿飘，小雨你跟我扮阿飘，蛮像的，蛮像的。我直接变阿飘是不是？是干嘛？天天以泪洗面，就是我。应该完全没问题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不用担心。以泪洗面，超神水。然后这一题就是哈基说，要再加一下，加一下衣服，有没有？你看那衣服有没有？太好笑了。以泪洗面，而他的头发变少了。对，我怎么变少了？是怎样？哭一哭就开心了，是不是？为什么我洗脸洗一洗会变得像李平头啊？哎、欸，你洗脸洗一脸洗完就卸妆了，哭？对啊，直接卸妆，连头发都卸了，眼睛变超小，那个头发眼睛超小一个，平常是戴假发有没有？假的，洗完了就全部都卸下来了，洗完卸妆，全部拿下来。应该小勇也在卸妆吧？为我盖头发，还想跟你。我知道，眼睛好大哦，眼睛超大，这根本什么都看不出来了。可以吧？不用担心。后面是自己，脸已经打马赛克了。是我了，是我了。你看，连以泪洗面都猜出来了。小雨不哭，小雨不哭。以泪洗面有吗？他以泪洗面，然后再用口水给别人喝。我个人本人就是一个水厂，好吗？你是水系神奇宝贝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！哇，可以治水，哇，嘴巴跟眼睛都会喷水。你就是神水的标杆呢，神水达人，就是你了。哎、欸，你只剩鼻涕没用到而已，好恶哦、喔！好恶哦、喔，不要啊！其实我从头到尾没看到小雨，你知道吗？我连猜题我都没有猜小，因为你后面是小雨啊。没有，我在他前面是我。所以其实高头交易也没有出很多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人家大禹治水，小雨也会治水。大禹治水，小雨小雨神水。神水，好厉害！大禹治水，小雨神水，这个治水啦，太神水了吧？太好笑了，结束了，结束了，结束了，休息了，休息了。好累，好累。太猛了，太猛了！提早下班了，太棒了！提早下班天，提早下班，水完水，水完水。大禹治水，小禹治水，小禹神水。白痴！哎呀，啊！好了好了，关台了，关台。关台了，以泪洗面。以泪洗面竟然可以传承，实在太好笑了。只是看起来就是以泪洗面。好啦，好啦，什么的样？好啦，今天感谢各位收看啦。阿布布提早走是因为我刚刚去用他的地方，发现有小蚂蚁，然后马上把他就是赶走，然后就是赶快把他抱他下去。呀，就是这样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点个喜欢；想继续看其他影片，还有布布的话，帮我点个订。这样喽，拜拜，拜拜。今天度假村吗？不一定欸，团团好像在忙，然后云月不知道在不在，所以晚点留意吧。这样啦，拜拜。